像是酥炸粉，哦，像是酥炸粉。哎，即马哟，这个，我快飞镖嘞，抓起来，我想你都回来。像今天它这个酥炸粉有没有？哦，待会的话我会在白板上写一个，即马5到7面上大部分都是用到，什么年师傅酥炸粉啊，什么金钱豹酥炸粉啊，这里也有。哦，咱家嘛有，不过伫考试当中一定会是安那，互咱比如说面粉啊、泡打粉啊，哦，那我们自己去做调配，哦，那我们自己做调配。那以前没有这一些酥炸粉比例的时候，餐厅的师傅他怎么去来的？哦，所以高许我甲您讲，基本上的酥炸粉，咱怎么去做调配？我们现场有提示。没有，好，没关系。对，这个部分在讲。好，然后再来就是调配五味酱的部分。好，那五味酱基本上我先拢依照课本这里甲恁教，哦，先照课本这里甲恁教，然后我会再跟你们讲解，就是较无共款，就是较餐厅去需要的款，哦，会当然会比较复杂，它的口味上会比考试，因为这是应付考试，这是较简单的，过来，你看以这个。你们看一下这边它的那个面这一个部分，伊做简单，伊就是干那这个啦，米粉、水、沙拉、泡打粉，安尼，哦，它就是这几种。有的会想说，现在人去煮起来，那拢可以那么的持久，较酥，都较久。一般咱的厝可能米粉拉拉，也之前怎么样，对不对？这种掉了。好，那你们可以稍微写一下，你们可以稍微写一下。我互你的比例可能比较大，其实可以这么说啦，你们就依几比几下去写，你们会比较好运算。面粉，面粉，低筋面粉，低筋面粉，然后再来太白粉1，糯米粉1，伊个是煮米粉，煮米粉就是较定册，煮米粉较定册。单人加好嘞，后背然后再来就是吉士粉，所谓吉士粉，人讲的蛋黄粉，有人讲卡士，迄个卡士达粉，嘛有人安尼讲，所以去问去买，迄拢有人，一般人咧10岁迄个是300公克，比如讲啦，安尼算0.5，安尼算0.5，安尼是算0.5，因为一般阮做大量来讲，米粉我拢有到5斤啦，5斤1斤半斤安尼，然后再来就是泡打粉，泡打粉的话，咱甲换算做公克数，一般阮是下5斤啊。如果以这样子的话，其实它就只有很少量的。一两是37.5公克，如果5000的话，你37.5除以2，恁加少量的，因为一般你煮的，你的调配你不会调配到那么的多啦，不会调配到那么多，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因为它泡打粉的用意，只是说你们在做酥炸的时候，像你们看这个，它炸起来它会蓬蓬的这样子，让它有点像小苏打粉，我们放下去不是会发酵的一个作用这样子。泡打粉最主要它的作用也是在这里。来，那待会的话，一样我们要从我们的蔬菜类，如果说这一道菜有加工食材的话，我们就是一样要从干货加工食材开始做切割。那一样以这样菜内底咱就是为蔬菜，蔬菜过来咱就是咱的肉类，鸡蛋。那鸡蛋部分是来做腌的一个动作，是在做腌的动作，它肉条的部分，它只腌抓的部分，它只用蛋黄，它只用蛋黄。那因为它是为了让它讲究，就是说它到时候它炸起来它里面
关。好，那不过等一下，因为我们就是不要浪费了。好，等一下我们不要浪费，就是我们在腌抓的时候，我们可以全蛋投下也没关系。好，全蛋投下都没关系。好，那辣椒的部分，好，辣椒的部分是1支，那我们就是整支全下，哦，整支全下没关系。好，你们自己看自己敢不敢吃辣，好，看我们自己敢不敢吃辣都没关系。好，那籽的部分把它去掉。好，那再来就是，如果说像比如这个有没有？它这个部分比较有烂掉的，我们把它切掉。好，记住一点哦，你们在考试的过程当中，像这个你们没有把它切掉，直接把它切下去的话，这个也会导致扣分。好，因为这是腐败食材。哦，这是腐败食材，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其实有关系到，就是说，比如你今天是一个从业人员，哦，一个职业道德，哦，这是一个这个重点。啊，你这个物件你都害己啊，你搁出人给食，对不？哦，这个部分啊，我自己有遇过一个师傅，这是伊家己后壁咧砍布咧互阮听啊，哦，伊咧砍布咧互阮听的，伊讲。他曾经去一家饭店，哦，一家饭店在城镇煮那个主厨嘛，好，那他就去面试，那面试的过程当中也在器材，好，那或许是餐厅故意的，哦啊，或者是不小心的也没关系，哦，今仔日伊就是要做一个，比如说，他只提供主食材，哦，他只提供主食材，再来就是看你。师傅的巧思如何去做一个变化？起码是提供一个鸡肉，啊一只鸭，哦这样子啊让你去做一个变化。可是，伊可能已经变了无好保存到不当，起来小可臭，哦，那你这个师傅你要怎么去做这一个危机处理？哦，当下我今天来我被器材了嘛？哦，啊这个物件食材一定有臭红一样，你要怎么去当下做一个处理？好，是不是我们的第一点就不好意思，你这个食材已经坏掉，我没有办法给你没有办法给你做任何一道菜，因为你这个东西是坏掉的。如果说我今天一样做出去，导致食物中毒，影响到的是整家店的一个声誉，甚至于个人都会。因为在就有一个类似行者卫生把关。好，可是这个师傅他的思维他又不一样，也感觉讲，伊嘛是同款甲做，他一样也是有做，可是他的想法是说，这个物件不是完全的腐败，可是我有办法把它做成一道菜出来，那应该对于我这样子的评价要比较高才对啊。那你们个人呢？你们觉得这样子对吗？对不？安尼是绝对不对，因为你今天你来器材的过程当中，你就有安尼的思维的想法。当你来掌控整家店的一个厨房的时候，如果说今天这个东西已经开始有一点腐败了，安尼无菜无这样，我嘛甲煮，那你觉得呢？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其实就是攸关到，就是说一个厨师的一个职业道德。那我曾经我也有遇过啦，伫阮家己的店的，一个师傅，煮一道菜，客人点的，人可以点几样菜，素食的红烧豆腐。那我无论说是这个人可以吃偌清。还是伊干那食菜一掌握，这个我们都不用去管。重点就是我们的职业道德，人可以来你的店，给你点素食，我就是相信你会做素食的。头前这个油已经甲煎过什么鸡吧，后边佫甲摕这个豆腐为止。那这样子的话，我当下是一定是做制止的嘛，三打印上，打骗他侪来餐厅食素食，你当做伊食偌清。这一种的心态，就你一个职业道德，我们不要说对客人、对食材不尊重，对你自己都不尊重的，这是一个很要不得的一个心态。
好，再来葱的部分，哦，葱的部分这个都是把它切成末，哦，这个部分都是把它切成末。那我们先把它切成葱花，好，那恁会使切外，恁尽量切外无要紧，哦，或者是说啊我刀工没有那么好，没关系，好，我们先把它切成葱花，那等一下再来切成末，再来把它剁成末，这个都没关系。好，那一般我们在餐厅里面所制作的五味酱，因为它的量是比较大的，所以我们没有用这样子下去剁，我们都是用果汁机或者是调理机下去做打成酱汁的动作这样子。不过这一种的酱汁会有一个缺点，就是怎样，它的保存期限比较没有那么长，因为这一些都是生的，这些拢是生，伫餐厅内底用的，我讲一句实在，伫餐厅内底用的五味酱，它的这一些葱姜蒜辣之类这一些东西，它都是生的，下去跟果汁机下去把它打成一个酱汁。不过今天你是在考试的过程当中，你的五味酱你必须要下锅去煮过，你一定要落鼎落去煮过哦，你袂使你怎这样子直接下去拌完之后就直接给客人沾，这样子是不行，因为你这个都是生的，你迄拢是生的，所以你袂使直接拿来落去那五味酱咱知影，不外乎就是什么番茄酱，番茄酱啦、豆油、乌醋啦啥这些，大致上是以这一些东西的组合为主。我嘛捌做过内底佫下海苔酱，毛人下海苔酱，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有的就是看每一家餐厅它的调配，每一家餐厅它的调配的不一，那姜的部分，那么是同款，你就是先把它切小、切薄片，再切丝，然后再来切末，安尼你较好操作。那你们要稍微看一下，就是说姜的部分有没有它会有那个比较烂掉的地方，那我们必须要把它做一个切除的一个动作因为这是考试你量少，无一般你如果说你在家里面你在家里面制作的话，其实你可以比如说我一次制作这样子一罐，比如讲你五味酱来讲啦，你一次制作这样子一罐的量，你甲冰箱，你改天比如说像我刚刚讲的，今天是教你们是做炸肉条嘛，对不对？咱拄则讲的迄水巴鱿鱼啊，你买回来穿烫冰镇过之后，加一些的姜丝，沾五味酱，也不错。或者是说，人迄产季若到的时阵，烧羹啊，小卷啊是啥，比较新鲜那一种，买回来穿烫冰镇完之后，五味酱加一点点瓦萨比在里面，不要会呛，不要会呛，就是加一些瓦萨比的味道就好了，沾起来也不错。冰呢，其实你一般你不要再去另外去沾到水，你不要去另外再去沾到水，比如说像安尼一罐安尼有无，半个月拢要 OK。毋过无煮啊。对，无煮。煮会使会当煮。因为伊内底，咱自然界的防腐剂有啥物物件？这些其实也有啊，冰箱啊，就这些。
冰箱不是，冰箱只是延缓保存而已，降低温度，延缓保存。天然界的最自然健康的盐、糖、醋、酒，哦，这些东西最天然界的防腐剂。哦，盐，它只要它的咸度达到一个点，它就是完全防腐。哦，因为盐啊，把水分脱离掉。哦，啊，糖分也一样，比如讲，你厝的你有洗杯啊无？冰无？会嗨无？袂嗨，对无？哦，来，以早老一辈人咧生咸鱼啊，钓鱼啊钓去规年桶鱼啊，敢袂嗨？嘛袂嗨，对无？啊，人浸醋咧，敢有冰？嘛袂冰嘛。啊，恁有家己浸啥物梅啊酒啦，啥物水果酒啊，是当然，哦，自己的那种酿造酒之类的，袂嗨无？袂嗨，对吧？所以这个是我们天然界的最天然的防腐剂。哦，这样物件啊，所以它的咸度、酸度，哦，跟甜度有达到一个点，它可以延缓。哦，我无保证讲伊完全绝对袂嗨，可是它能够去延缓它的保存期限。哦。你若是水果来要水果，哎，一阵仔落来会使。哎啊，所以这个就是你的，比如说人要做水果酒之类的时候，拢爱先去外口拍，阴干。哦，要去阴干，哦，稍微去把它阴干。哦，就跟我们在腌制那个梅子一样，哦，我们都不是说要先下去把它泡，晒到它的水分有没有有一点干了之后，我们再来开始做腌制的一个动作，然后再来腌制它就是它的甜分，它的糖分要足够，哦，干袂寒，哦，所以这些东西自然界啦，这些东西自然界。梅子即嘛是做做一种无拍啦，啊，拢是用是盐落地。有诶就是盐落地，啊，共款意思啊，哦，共款意思，伊用盐嘛是。盐嘛是要互伊脱离水分。是有塞比较好吃。因为较口感比较香。就是比较软，看软。不会的，有的人是讲看你要制作啥物款的，有的是讲你要做的是 Q 美，啊，有的你是要做软，啊就无同款安尼。好，那再来我们就是切割里脊肉的部分。好，那里脊肉你们在切割的时候，好，第一点我们就是它的纹理。哦，它的纹理的部分我们要去做一个区分，哦。我用这个细点的话，啊，等一下这一些我再全部都发给你，顺纹跟逆纹你们看得出来吗？小可看有啦，来我即摆搁甲恁讲解一下，你们在切的时候，它这个外层这个筋膜一定爱搁除掉，一定爱搁除掉啊，有的人是怎直接安尼用让它断筋的一个方式，不过考试它是要求筋膜要去掉，考试它是要求要切掉，啊无恁你们等一下你们可以可切可不切啦，或者用断筋的一个方式，比较不会就是说啊直接切掉边啊这种，这个。那不过你们如果有要去考试的话，这个部分是必须一定要去做切除的一个动作等一下我让你们看一下什么叫做顺纹，什么叫做逆纹。来，你们看一下，有没有看到它的纹理？这样子走有没有？你们注意看，有没有？这里有一个纹理，它是这样子走的，有没有？哇，你是不知道呢？你一丝有无？这就是顺。这样子就叫顺纹。你顺着这样子下去切。我比如安尼讲好啊，我即马顺安尼落去切，我切这样子让你去看。来，这个。我这样子就是顺纹切，来，跟这样子，这个是逆纹切，这个是逆纹切。来，我现在跟你讲，这两片肉我穿烫熟之后，两地你吃，搭一个入口即化，逆纹切，对不对？顺纹切的它的条理是这样子，一丝一丝，我切做片，我穿烫了，我咧吃是能够较好夹的。